个推荐的硬装，今天第一期。我们这个家呢入住已经快2年了，我会在硬装、软装以及家电这3个维度出几期我的装修推荐系列。第一个推荐的硬装就是木地板通铺，很多朋友都担心木地板通铺的后期维护问题，会不会变形，会不会起翘，会不会嘎吱嘎吱的响，冬天的时候地暖的制热效果如何？那我一一来回答一下。这2年入住分别经过了2个春夏秋冬的4季循环，地板一切正常，既没有变形，更没有异响。开地暖的话，制热效果我们也很满意的。至于大家关心的这个费用问题，在前年秋冬的采暖季，我们一共缴纳了2550元的气费。去年我们家是11月初就开地暖了，一共就花了3600块钱的气费。这里边呢，当然还包括了我们其他的生活用气。所以就我们家来说，木地板影响地暖效果，会增加气费这一点，我们是没有感觉的。所以说，如果你们也想木地板通铺的话，可以去我们的主页搜一下木地板这个关键词，还有很多的 tips 可以借鉴。第2点就是取消了挡水条，我们家的2个卫生间都没有用挡水条，在这2年的使用过程中，也并没有出现水漫金山的情况。没有挡水条带来的直接好处就是卫生间更加美观，同时也少了挡水条带来的卫生死角。所以说，我们后来又装修的那套小房子的卫生间里面，我们同样没有使用挡水条。很多朋友都在等着说，我们入住时间长了，洗澡的时候水肯定会漫出来，这一点让你们失望了。如果正在装修的你们，也可以去我们的主页里面去搜一下挡水条这个关键词，都讲了我们是做了哪些设计，可以放心的取消这个挡水条。第3点就是不封阳台，我猜目前来说，绝大部分的朋友都会去封阳台。不过当初在我们装修的时候，是完全没有想过来封这个阳台的，因为物管不准封阳台。在我眼里，一个开放式的阳台是目前都市人唯一可以享受的一个室外空间了，特别是在春秋2季，可以像我这样子惬意的在阳台上瘫坐一会儿。包括我们还把一个划船机也放在了阳台，还装了一个引体向上的架子，于是乎这个阳台又成了我们家的一个简易健身角了。肯定这个时候有朋友会说，阳台上的灰很大，基本上我们家每天都会用拖地机打扫一遍，也就是5-6分钟的时间，完全没有想象中的那么麻烦。第4点，客厅看不到全屋定制的柜体。之前我们有一期就讲到过，客厅里的大白墙是家居氛围感的密码。要想让家里的客厅呈现出那种松弛温馨的调性，我们就需要规划好客厅里的全屋定制。4周环顾一下我们家的客厅，你们几乎发现不了全屋定制的柜体，目光所及基本上都是各种的成品家具。但是只要我们仔细的去看一看，在一些角落里边还是能够发现一些定制柜体的，只不过我们是通过了巧妙的设计，让这些柜体通通的隐身了，是把美学和实用找到一个很好的平衡点的。如果你也想家里面有足够的储物空间，同时也要兼顾美学，可以去我们的主页里去搜一下我们家的柜子会隐身这一集。第5点，客厅没有采用无主灯设计。其实在我们家设计之初，客厅是用了无主灯的，但是把客厅的灯光都安装好以后，我发现有很大的问题。包括你们现在都可以看到，在客厅的4个角落，我们都还有4盏射灯。那后来我为什么又取消了无主灯，改用了我后面这盏野口勇的主灯呢？原因有2个。第一点，当我们安装好无主灯的灯光以后，我发现客厅既不够亮，光线也不均匀，特别是射灯在地面上形成的那个光斑非常生硬，缺乏这种温馨舒适的氛围。而现在我改用的这一盏野口勇的吊灯呢，它的光线是通过这个灯罩形成了漫反射的照明效果，光线既均匀，同时又柔和。还有第2个原因，无主灯会让整个客厅的空间显得过于的空旷，它缺少了高低的这种层次感。而一盏有装饰性的这种主灯，会让我们在视觉上有个焦点，更加的生动以及饱满。而且一盏好看的主灯，不管它有没有去点亮，都是一个很好的装饰品。所以我真心不推荐在家里边用无主灯设计。希望朋友们在装修之初就要和我们的设计师沟通好，充分表达出你理想中的那个家是个什么样的感觉。那我们下一期就来说一说软装的推荐。拜拜。